年清晨高温就只有23度左右，甚至到星期四的时候高温只有14度。星期五到星期六又是一波冷空气南下，马祖大约8度左右，金门北部、东北部大约10到11度。明天清晨开始，北部的温度就已经转凉了。而且温度会一直下降，越晚越冷。今天大部分地区都可以看到阳光，而且白天的温度温暖如夏。不过明天开始天气会明显的转变，受到锋面南下的关系，从北到南陆续转成下阵雨的天气形态。明天清晨开始，北部地区的天气就已经转凉了，而随着冷空气往中部往南部，所以下半天开始中部南部地区的天气也会逐渐转凉。我们预估这波强烈大陆冷气团要到星期天白天才会减弱，所以未来几天的天气形态又是属于比较湿冷的状况。今天的白天的温度，北部、中南部和台东的高温大约在33度、34度左右，宜兰、花莲高温大约29度左右，马祖、金门、澎湖则分别是22度、25度、28度。明天清晨开始，北部的温度就已经转凉了。而且温度会一直下降，越晚越冷。至于中南部地区，要到冷空气再南下才会影响到，所以中南部和花东地区在明天中午以后温度也会渐渐下降，但是中午以前中南部还是比较暖的。好，除了各地温度降下降情形以外，星期四各地的温度会比明天来得更冷。北部地区我们预估今天高温在32度左右，可是明天清晨是明天的最高温哦，明天清晨高温就只有23度左右，甚至到星期四的时候高温只有14度，以32度的高温、23度的高温、14度的高温这样子下降。中南部地区明天还是在上中午以前还是比较暖和，高温可能还是有30度、31度，但是一样在星期四的时候温度也下降，高温只有20度或23度，中部20度、南部23度，甚至在未来冷气团影响之内啊，连中部的高温都会在20度以下。好，星期五到星期六又是一波冷空气南下，所以我们可以看到温度几乎都是维持比较冷，这一段时间各地的温差也比较小。我们预估这段时间的低温，马祖大约八度左右，金门北部、东北部大约10到11度，然后中部和花莲大约13度左右，其他各地则在14、15度。当沿海空旷地区或近山区有些地方温度会再冷一些些，而这些温度要在星期天白天冷空气减弱以后温度才会渐渐的回升。明天开始随着锋面靠近，有可能锋面前的云带早一点南下的话，北部地区在今天晚上或明天清晨开始就开始会有下短暂阵雨的几率，陆续的其他各地会逐渐转成下短暂阵雨的天气形态。星期四的时候北部、东北部依旧有短暂阵雨，其他各地包括澎湖、金门、马祖有局部短暂阵雨的情形。我们预估星期五开始甚至到星期天白天冷气团减弱以后的降雨的形态是类似的，北部、东半部地区还是有短暂降雨的现象，中南部地区和澎湖、金门、马祖中南部是属于山区的部分，以及澎湖、金门、马祖零星短暂降雨的情形。